欢迎来到我们的华尔街新闻简报节目。今天我们要关注的第一个话题是自驾车领域的两家公司 Pony AI 和 WeRide 准备在美国上市，但面临着市场信心下滑的挑战。这些高科技公司的商业模式依赖于仍在测试阶段的技术，且目前都未实现盈利，投资者的信心似乎正在减弱。接下来，我们将目光投向香港股市。最近的数据显示，随着中国经济增长前景的改善，香港的恒生指数上升了 0.8%。这一回暖主要受到了中国房地产销售回升的推动，显示出市场的活力和潜力。UBS 集团也上调了对中国2025年增长的预测。最后， FTSE Russell 宣布将继续开发中国资产的相关产品，这是基于全球对中国市场日益增长的兴趣。尽管面临经济挑战， FTSE Russell 依然看好中国的市场潜力，并强调数字化在投资扩展中的重要性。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。据路透社 Breaking News 报道，中国的自动驾驶出租车公司 Pony AI 和 WeRide 正准备在美国上市，但在过去一年中，许多自主驾驶先锋如 Mobileye 和 HiSea 的股价已下跌超过一半，这使得这些交易面临更大挑战。Pony AI 的无人驾驶出租车和卡车在中国的运营引起了乘客的惊叹， WeRide 则是首个提供高自动化等级的收费出租车服务的公司。尽管两家公司都有各自的技术和项目，但盈利模式依然不明朗。 Pony 的销售额仅增长 5%， 而 WeRide 的收入则下降了 25%。 此外，投资者对这一技术的信心正在减弱，市场对这类公司的估值要求也在不断提高，若不实现显著增长，这些新兴汽车企业可能会面临更大的融资困难。南华早报报道，香港股市小幅上涨，缩减了周纳的跌幅，主要受到中国房地产销售回暖的提振。恒生指数上涨 0.8%， 科技股指数也上涨了 1.3%。 数据显示，中国30个主要城市的住宅预售量较上周增长了 22%， 一线城市的销售额更是增长了 27%。UBS 集团还将2025年中国经济增长预测上调至 4.5%， 显示出市场对中国经济的乐观态度。与此同时，其他主要亚洲市场表现各异，日本股市略微下滑，而韩国和澳大利亚市场则小幅上涨。根据南华早报的报道，全球第三大指数提供商 FTSE Russell 表示，将继续为中国资产开发产品，尽管面临宏观经济挑战和地缘政治紧张局势。FTSE 的全球首席执行官 Fiona Bassett 指出，国际投资者依然看好中国金融市场的潜力，尤其是在政府推出一系列刺激措施之后。他提到，过去三年，中国 ETF 的年流入量几乎增加了5倍，显示出市场对低成本投资产品的需求持续增长。FTSE Russell 在中国的20年发展历程中，见证了中国资本市场的演变，并致力于为国内外投资者提供更多的投资解决方案，以适应数字化时代的需求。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，前马来西亚总理纳吉布·拉扎克在监狱中罕见地对在他任内发生的国有投资基金 EMDB 的盗窃事件表示歉意，同时重申自己无罪。纳吉布在2009年成立了 EMDB， 调查人员指控超过45亿美元资金被盗用并洗钱，资金被用于资助好莱坞电影和奢华消费。该丑闻导致纳吉布的政府垮台。他在一封由其子宣读的信中表示，知道 EMDB 的丑闻发生在他担任财政部长和总理期间，让他感到痛苦。此次道歉恰逢他面临的第二次主要腐败审判即将作出裁决，纳吉布面临多项滥用职权和洗钱指控。尽管他承认在 EMDB 调查初期应采取不同的行动，但他坚称自己并未与被指控为主谋的人合谋。纳吉布的审判自2019年开始，涉及的指控引发了美国及其他国家的调查。他面临的刑罚可能高达20年监禁。此外，他的妻子和其他高级官员也面临腐败指控。六度解析，今日华尔街特别节目，全世界顶尖的媒体，全世界顶尖的智库，对时局的及时报道与分析，独一无二。六度解析，随时奉献。谢谢您的收看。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、智库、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、分析简报，更详细的内容，请大家去这些媒体、智库的网站阅读。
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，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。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、学者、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，网址是6dobrief.com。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。